魔改装备这件事呢，算是被俄乌两军玩出花了。继弹簧床防弹板 T55 和舰炮版 MT-LB 登场之外呢，最近俄军又迎来了一款新的特别的装备——自爆卡车。而乌军的方面呢，也不甘示弱，居然开始使用扫雷车来打巷战了。今天我们就来了解一下俄乌战场上那些被魔改后的武器。近期的乌克兰战场上出现了这样的一幕：俄军的一辆 MT-LB 装甲运输车的内部装满了爆炸物，疑为3枚大型航空炸弹。然后呢，将该车伪装成失去战斗力的受损装备，以遥控的方式接近乌克兰军队的阵地。在行进了一段距离后呢，被乌克兰士兵发射的火箭弹命中，紧随其后的就是一场铺天盖地的爆炸。虽然这次爆炸并未给俄军带去多少战绩，但至少这场面看上去还是挺唬人的。用坦克和装甲车去玩自爆，多少是有点不务正业了。而俄军的这种武器呢，也让大兵想起了曾经玩过的一款战略游戏《红色警戒》。游戏中的利比亚阵营就有一款在现实中并不存在的核弹卡车，以接近敌人并自爆的方式杀敌，故被称为自爆卡车。在爆炸视频传出后呢，俄罗斯国防部也公开证实了这条消息的真实性，并表示俄军已经用一辆装载了 3.5 吨 TNT 炸药和5枚 FAB-100 航空炸弹的无人驾驶坦克，成功摧毁了乌克兰军队的一处据点。实际上呢，这并不是俄军第一次这么做了。此前俄军就在缴获的 MT-LB 装甲运输车中塞入了大量的爆炸物和航弹，制成自爆装甲车，反过来开入到乌军阵地进行攻击。之所以选择使用航空炸弹而不是大口径炮弹，一方面是因为航空炸弹的装药量更大，另一方面呢，大口径炮弹还可以给火炮使用，而 FAB-100 这类航空炸弹只能由俄罗斯空天军的固定翼战机使用。但是要反驳俄国防部的一点是俄军改装的自爆装甲车并非是自动驾驶的，而是先有驾驶员驾驶到距离乌军阵地较近的位置上之后，将方向固定好，驾驶员弃车逃生，等到自爆装甲车驶入乌军阵地后，再由后方的操纵员通过无线电进行遥控引爆。这种作战模式和中东地区的自爆卡车十分相似。不得不说，这种作战方式可是有够土的了。世界第2军事强国俄罗斯居然用起了中东游击队的办法。但是考虑到当前俄乌战争的交战水平已经逐渐变为堑壕战，再出现这种老式战法也不足为奇。从历史上看，最早与之原理类似的武器应该是2战时期德国发明的歌利亚遥控爆破车，其外形呢就是一台袖珍的履带装甲车，车体内部填充有爆炸物，以遥控的方式驶向指定方向，主要作用呢是爆破清理障碍物，以及在地雷区中开辟道路。不过由于2战时期的中远程遥控技术还不是很健全，受战场环境影响，歌利亚的发挥往往很不稳定。真正让自爆卡车一类的武器发挥作用的场景呢，还是阿富汗反恐战争和叙利亚内战中。不论是美军还是俄军，都遭遇过搭载着大量炸药的无人遥控卡车的袭击。为了防止自爆卡车被提前击毁，武装分子往往还会在车身上安装额外的钢板来提升防御力。当然，这种战术更远一点的是太平洋战争末期日本海军的神风敢死队。不过谁都知道，那个时候已经是日本的穷途末路了，军舰和战机数量质量都远远没有办法再和美军正面抗衡。俄军呢，显然无法做到类似日军的神风攻击。这种自杀式冲锋车战术很明显是俄军缺乏弹药武器，不得不出此下策。如果有现成的火炮弹药，要比这种别出心裁的改装威力是要大得多。而俄军之所以使用装甲车和老式坦克来魔改，除了看重其防御能力外呢，无非也就是为了榨取这些装备的剩余价值。印度欧亚时报认为，俄军自爆卡车的出现证明俄军正在调整自己的作战思路，也就是利用自己手头上的老旧装备，尽可能的实现作战效能的最大化，并且俄军在这方面的尝试正在逐渐大胆。此前俄军在前线的 T5455 坦克，要么是和 T62 坦克搭配作战，要么就是作为步兵的直射支援火力。而将其改装为自爆坦克，虽然并不能为俄军带来多少实质战绩，但是应该也能给前线乌军带来一些心理压力。
毕竟 3.5 吨 TNT 炸药和5枚 FAB-100 航空炸弹的爆炸威力，那在战场上可是大手笔。当下俄乌双方正在进行惨烈的阵地战，在这个背景下呢，俄军开始注重阵地攻防结合，但是俄军用来进攻的自爆卡车似乎有一些过于缓慢了。毕竟与以前出现的无人爆破车辆相比，以坦克为底盘改装的自爆卡车属于超重型自爆后坦克，接近40吨的权重，没有比这个更重的爆破装备了。但缓慢的速度也意味着其极容易被乌军反坦克武器拦截，而乌军的反坦克小组则可以躲在战壕里安全撤离。除了俄军魔改的自爆卡车，这片战场上还有着许多不务正业的武器。UR-77 流星是一款前苏联研发的扫雷车，设计用于为步兵和其他车辆创造穿越雷区的安全通道。以 2S1 履带自行榴弹炮的底盘为基础，装备了 MDK-3 火箭推进爆炸线装药系统，发射装置位于车顶后部，可以自行升高和旋转。该车重约 15.5 吨。具有2栖行驶能力，它保留了原先车体的基本装甲，使用一台300马力的 YAMZ238N 柴油发动机驱动，只需要2人就能进行操作，分别是驾驶员和车长。除了扫雷设备外，没有车载战斗武器。该车的扫雷方式呢，和传统扫雷车一样，都是通过火箭弹将爆破索发射出去，爆破索落地后呢，在目标区域爆炸，清理出安全通道。在 UR-77 车顶后部呢，有一个类似于炮塔的部件，造型就像是一口平底锅，它就是该车的火箭弹发射器，内部有发射轨道，极限射程为500米，使用时需要以大角度射击。火箭弹飞出去后，会跟着拖出2条长93米的炸药线，也就是内填炸药的消防软管，名为UZP-77， 重约800公斤，内部装填有725公斤的爆炸物，使用时需要提前借助起吊设备安放在扫雷车上。需要注意的是，用于破坏地雷的炸药线不一定能够精准地落在雷场上，落地后呢，经常是弯弯曲曲的。炸药线后方呢，还有一条绳子连接着扫雷车，绳子内藏有用于引爆的线缆。发射后，扫雷车能通过倒车将炸药线拖到正确的位置，并且绷直，随后引爆。巨大的装药量意味着巨大的爆炸威力，在应对反坦克地雷时，能开辟出一条长约90米、宽约6米的安全通道；对反人员地雷，则能将宽度增加至14米，有利于人员和各类车辆快速通过，主要是用于乌军前线战场。在它被推进到目标区域到达目的地后呢，它可以以直线铺设在地面上，然后引爆线装药中的炸药，产生巨大的爆炸，能够清除地雷障碍物。如果将这种爆炸用于对地，也会对敌方阵地或部队造成重大损害。乌克兰呢，就曾在巴赫穆特战役中使用过这种方法。当其爆炸线装药指向敌军时，它也可以重新用于瞄准士兵的位置，通过将系统瞄准敌军集中的位置，强大的爆炸可以造成重大的伤害和人员伤亡。在今年3月下旬，一款源于19世纪的武器在乌克兰是重见天日了。它就是在索姆河战役中一战成名的马克沁水冷机枪。德军上百挺此类机枪呢，凭借着每分钟600发的高射速，创造了单日击杀英军6万余人的记录，进而被全球军队大量装备。而到了21世纪，在俄乌战争的堑壕战当中，马克沁是焕发了第二春。在进入到新的一年后，大家会明显发现，俄乌战场上的伤亡正在明显增多，俄军每日伤亡人数也是接连破纪录，已经达到了1日1000人。这也是堑壕战的残酷之处，而马克沁的超越射击法则可以更好地杀伤处于堑壕中的敌人。这个战术呢，也是建立在马克沁重机枪的卓越性能上的。只要其仰射角度低于80度，那么射出的子弹在4000米内就能保持着弹头朝前的姿态做抛物线运动，子弹在4000米处的速度依然可以达到150米每秒，而不会像其他子弹一样空中翻滚，杀伤力大减。而马克沁重机枪的最大射速为600发每分，只要10挺同时使用超越射击战术，那么4公里以内的敌人就算是躲在堑壕中，依然有可能被打到。不过除了被当作堑壕武器之外呢，乌军还对马克沁进行了改装，使其摇身一变变成了防空武器。我们都知道，
在现代的堑壕战当中，除了要面临威力巨大的火炮覆盖，还要防备各型无人机的袭击。俄罗斯在得到伊朗的援助，一直都保持着无人机的高强度出击，袭击前线乌军宿营地、小型弹药库和火力点等等，给乌军是造成了不小的损失。缺少防空系统的乌克兰呢，只能通过使用防空机枪来阻止无人机的袭击。马克沁的射程和子弹杀伤力十分适合应对这种情况。毕竟无人机本身是十分脆弱的，哪怕是被一颗榴弹命中，都会出现破损甚至坠落。因此，乌军选择将老款的马克沁安装在高射炮架上，它将有效地阻拦俄军无人机。除此之外呢，它还可以被安装在皮卡上，按照北约情报的支持，伏击即将飞来的俄罗斯无人机，这也让马克沁机枪在机动防空队中表现出色。从以上俄乌双方对武器的魔改使用案例中呢，我们也可以发现，即便是这些使用的方法可能并不是设计武器的初衷，但却能获得良好的效果。同样也证明了这些军事装备在战斗情况下的适应性和多功能性。所以说，武器很重要，但是如何发挥武器最大的战力，还是得靠人呐。大家还知道哪些被俄乌魔改了的武器呢？欢迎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喜欢本频道的朋友，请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我们下期再见。